哇，阿里巴巴从320块跌到140块哦，七爸爸能捞底吗？哇，这只恒大28块买的，现在跌到了2块8了，我应该摊平补仓吗？七爸爸，我的 Top Glove 9块钱买的，真的像你说了，我做了鸵鸟了，现在到2块3毛了，我现在卖亏好多，应该要卖吗？大家好，我是七爸爸张志云，今天我会分享我个人对阿里巴巴、Top Glove 和恒大这3只股票的投资看法。如果你对这3只股票感兴趣的话，一定要留到最后啊！就算你对这3只股票没兴趣，也记得留着，因为我会像其他的视频里面一样，会分享散户经常会犯的投资的错误，使到我们学到了之后不再输冤枉钱，提升我们的回报。顺带一提，在这个频道里面，我会经常分享我投资了28年的投资心得，所以大家记得订阅我的频道，那就不会错过任何有用的资讯了啊。今天我想首先跟大家说的一个我们普通投资者，俗称叫散户，经常会犯的一个毛病叫锚定。讲一个故事给大家听，大家可能就明白了啊。从前呢，有一个人乘着船里面呢一下子不小心把一把剑呢丢到了河里面。那只船呢继续往前走，他就马上在船边刻了一个标志。那此后船呢停到了岸边之后，他在那个岸边船边那个标志里面呢去寻找他那把宝剑，结果怎么样？当然就找不到了，对吧？大家可能有听过这个故事，叫刻舟求剑啊。那好了，你觉得这个人好傻哦？其实在股票市场里面，我们经常会犯这个错误是什么呢？这只股票以前在100块的，现在30块了，好便宜呀！或者这只股票以前只有5块呀，短短1年涨到500块了，好贵呀！我们的便宜，我们的贵，我们的买卖或者不买不卖啊，这些决定都是基于以前的一个价位来做一个决定，这个跟刻舟求剑没有什么不一样，对吧？所以在心理学里面叫锚定，就是好像在那个地方我们在撑船的时候，把一个锚放到了下面，那只船已经过去了，但是我们的心态、我们的思维还是停留在当时放的那个锚的地方啊。好了，我们如何来应用在投资市场里面呢？其实我们的时代不断在前进，对吗？在这段时间里面，可能是市场改变了，可能是行业改变了，科技改变了，政策改变了，经济改变了，种种原因。但是我们如果只记得这只股票以前的价格，而忽略了这些改变的话，那我们所做的投资买卖的决定，会不会就像那个刻舟求剑里面那么愚蠢呢？当然，最终损失就是我们盲目的止损啦，或者我们盲目的 take profit 离场啦，或者是买了之后越买越低啦。其实为什么这么多的人好像被割韭菜了？谁割了韭菜？其实不是人家来割我们韭菜，每一次的买卖谁做决定，谁去按那个买或者卖的是我们自己，对不对？所以呢，第一个大家学到不要再埋怨好像其他的人来割了我们的韭菜，每一次割韭菜都是自己割的千万不要对自己有仇恨，不要再割自己的韭菜了，也没有人来割你韭菜的把这个责任放到自己拥有了之后，这是改变自己未来的命运的第一步好了，第二个呢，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永远不要在一个买卖的决定的时候，用以前的价格来做一个考虑的因素我们可以考虑的因素是很多，在我的选股5部曲里面，我们可以考虑股市的周期在哪一个阶段，我们可以考虑这个行业是不是起飞的行业，还是夕阳的行业，我们可以考虑这个企业是不是在竞争里面有优势的，在成长的，还是现在价格很便宜的，对吧？我们还考虑一些技术指标来决定买卖的价位和时间点这些都是一些科学的、客观的、有系统的我把它总结为选股5部曲的一些正确的方法，而千万不要就是因为以前一个什么价位，我们犯了锚定这个投资偏差的一个错误好了，第3个方法就是，如果你来看一只股票应不应该买的时候，想象一下，你是把全副身家，还把家里的房子 mortgage按揭了之后，把所有的钱拿出来
投放到这个公司啊，而且呢，投放到这个公司里面有10年的时间你是不能碰的啊。所以现在马上想象一下，阿里巴巴的马云来邀请你了，那个顶级手套的林慧才邀请你了，或者是那个恒大的许家印来邀请你，把你全副身家，包括你的房产去押了，哪来的钱？投资到他的公司里面做他的股东，而且要绑10年，你愿不愿意这样做？你说哇，这不是很危险吗？哇，哪里这样做的，是不是啊？当然啊，现实生活里面啊，我们千万不要 all in， 千万不要借钱去买股票。但是呢，这是个想象的练习啊，这个想象的练习让我们不再轻易的随便的做一个买卖的决定。我观察到许多的投资者、投机者，他们做买卖决定都是太仓促，太容易轻易。买颗菜都要看几家，想来想去这个价钱好不好，对吧？但是买股票的时候很冲动，好像来不及了啊，快点要买了 ，fear of missing out， 怕错过机会了，好像哇很恐惧了，不买就好像天下末日了，快点要抛售了。所以我们很多时候在股票市场里面的买卖太过冲动啊，连买一颗菜，连我们决定去哪里度假花的时间做的安排，比我们买股票还要多，对吗？这样的话，股票的投资回报怎么会好呢？对不对？现在想象的这个练习里面，我们要把整副身家压在一个公司里面，还要绑10年，跟他未来一起的话，这个时候我们就会非常谨慎。第一个会做什么？就会做大量的尽责工作 ，due diligence， 对不对？大量的去研究了啊，这个管理层有没有诚信啦，这个公司的产品好不好啦，它的财务状况啦，它在的那个行业是不是起飞的，它的市场是不是有对它的产品的需要啦，政策怎么样啦，税收怎么样啦，它的盈利状况啦，有没有钱啦，现金流怎么样啦，我们会考虑这么多的因素，对不对？哇，你说这么多因素啊？对，我们每一次投资就是要考虑这么多因素。第二，如果考虑了这么多因素之后，我们只能投一家公司，会不会投资这家公司？而且投了之后我们不能确定明天这股价马上升，对不对？就算10年这个股价不涨不升的话，但是这是一个优良的、非常好的，我们做过研究、做过分析之后确认它是好的公司的话，我们愿不愿意跟它在一起？如果答案是愿意的话，那你就值得你去投资；如果答案是不值得的话，那你就看 next， 看下一个，对吧？那这个世界没有人逼着你要去买一个股票所以我们还有更加好的可以考虑。考虑到真的是好的话，那我们就去投资，对吧？其实跟婚姻也一样这个世界上这么多的男孩子、女孩子，对吧？我是男孩子，当然我是追求女孩子，这么多的女孩子，可是要变成我老婆的，跟我一辈子相处的就是一个女人，对吧？那所以呢投资也是一样当然万一找错对象了还可以离婚，万一买错了股票还可以壮士断臂离场，但是起码我们在买一只股票之前，就像我们要结婚一样不要那么冲动，冲动的话基本上没有什么好的结果的思考清楚之后不急，股票市场天天都开，5年后也开，10年后也开，对不对？输掉的钱要赚回来就不容易了钱在手里面，看准了看好了再去投资也不迟，对吧？所以这个假象的一个练习大家不妨去每一次做买卖之前想一下，把全副身家压注在一家公司里面把全副身家，包括还要把房产借来的钱也是压注在一家公司里面，你愿不愿意压注在这家公司？所以回到了今天刚才那3位朋友纠结的3个公司来做一个例子第一个阿里巴巴。阿里巴巴呢，在2020年的11月之前呢，我一直叫大家避开的避开的原因是当时马云好牛，这家伙有他的声望，所以呢，很多人是高追了这只股票。当时我看了之后，我觉得阿里巴巴是不错的，只是它这个价位太高了这个高追的风险跌下来的话很多。我看它的时候是250块美金左右，结果涨到了320块美金，对吧？虽然好像那半年里面250块涨到320块，好像我是错过了一点机会，但是高追之后
跌下来的话，风险是很大的啊。那好了，到了320块的时候呢，我身边还有一些跟我长期学习的同学，我叫他们快点走了，就是因为蚂蚁金服上市被阻扰了啊。我分析了之后发现，不单是蚂蚁金服上不了市这单一个事情啊，马云这个个人的风格啦，包括阿里巴巴相处的一个垄断的地位啦，都是受到监管了。所以在这些考虑之内，当时阿里巴巴的价格是非常高的，不值得冒这个险，对吧？那好了，今天跌到了140块，这么便宜了啊！来想一想，愿不愿意把我整副身家跟马云做拍档，做他的股东呢？阿里巴巴的业务真的是不错的啊，也是很多的行内做到了龙头第一位。但是有更好的选择，对吧？如果我要把所有身家压在一个公司里面，有更好的公司，它的价位是更便宜，前景是没有受阻扰的，成长的空间更大，潜力更大。那如果我全副身家不放，可能一点点也不值得放。同样的道理，对不对？有更好的选择啊。到了恒大许家印呢，我个人对许先生的感觉呢，他是有非常大的一个赌徒的性格在里面啊，赌的是我们股东的钱，赌的是我们债主的钱。赢了之后，他做了首富；赢了之后，他买飞机、买豪宅，我们只分到一点点。输掉的话，是输了我们债主，输了我们股东的钱，不值得，对吧？特别是在中国内地啊，房地产现在是房住不炒，以后的几年内，我看这个房价也不一定会继续涨下去。当年呢，恒大是用了高的价格拍卖了好多的地，又用了很高的利息发了很多的债，在未来楼价不涨的时候，它的毛利率受损的时候，它卖掉的房子赚的钱都未必可以够付掉它的利息的支出啊！中国的内房的黄金年代已经过去了，这是万科老板说的，所以我觉得恒大已经是一个可能会倒闭的公司了啊！所以我也绝对不会把我的身家放在许家印的公司里面。好了。到了很多马来西亚同学都关注的顶级手套 Top Glove 了啊！顶级手套 Top Glove 去年从1块多炒到了9块钱，对吧？这其实呢是当时候其实马来西亚可以炒作的概念不多，马来西亚的股市已经是低迷了好多年，突然之间有一个新冠疫情出来了，有个炒作的概念出来了，加上马来西亚的这个橡胶业也是非常发达的。顶级手套和其他的手套公司也是出口全世界的，它的业绩好像看来也不错，所以呢，给到了很多的炒作的庄家一个炒作的概念的一个讲故事的一个很好的机会，把这只股票从1块多炒到了9块，炒了9倍这么多啊！当时候我都不敢说太高了，因为叫人家不要再高追的话，会得罪很多的人啊。但是有跟我近距离学习的同学都知道，我从4块5块，这是没有分菜之前的5块之后，已经说好高了啊！那到了现在，其实Top Glove 顶级手套在的是个制造业，制造业的一个通病是什么？一旦订单多了，一旦需求好了，大家都是加产业、扩展产业，现有的公司会扩展他们的产量，新的公司也进去做生产，这样的话马上这个产量供应就大量的增加了，之后这个价格就会下来，这个毛利率就会下来，到最后本来可以赚钱的，后来赚少了，甚至是亏钱了一旦这个全世界的需求饱和了，甚至下降了，有一天我们这个 COVID-19 可能会没有了，对吧？对手套的需求也可能会下来了，这个盈利就会下来了所以我们看到顶级手套在过去几个季度它的盈利一直在下来，在这个情况下炒作的概念已经没有了，所以呢，以前高追的朋友sorry输掉的钱已经输掉了，对吧？我们看未来的话，我觉得如果要我整副身家跟林伟才去做生意的话，
我也会说 no thank you， 这是我个人的建议啊。投资还是不投资三个公司是个人的选择。我希望更加重要的是把我思考的模式给大家做个参考，希望你今天能得到价值，好吧？那所以总结一下今天学过的啊，第一个，散户经常犯的毛病是用了过往的价格来做买卖的决定啊，这叫锚定。那应该怎么来克服这一个错误呢？第一个，千万不要用以往的价格来做买卖的决定。第二个，谨慎一点，想象一下我们要押注我们的全副身家，还要借了钱来押注啊，千万不要这样做啊。但是这样想象的一个练习的话，使到我们做一个买卖决定的时候会非常非常谨慎啊。巴菲特都说过，如果我们一辈子只能做20个投资的话，我们每一个投资就会做得更加好。同样的道理啊，如果我们全副身家压在那里的话，我们一定会思考得更加紧密啊，左思右想，而不是轻易的去买卖一只股票。最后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先求知再投资。如果我们没有装备好自己之前，非常拼命的去买卖，越买卖多，输的越多，到最后就说，哎呀，没钱投资了，对吧？今天我有这么多的钱，就是因为头10年，真的我花了好多的钱啊，特别最冤枉的是在市场里面输掉这些冤枉钱，交了学费，市场里交了很多的冤枉学费，在课本里面，在芝加哥的 MBA 也交了许多学费，到最后03年开始，真的是帮到我赚到一辈子用不完的钱啊！所以先求知，再投资。我们下次再见。会分享一个散户重申哪个？经常会犯的一个毛病叫788能捞底吗？ OK。